常高兴邀请到维乐小时光的齐先生来到我们的人物专访，欢迎齐先生，你好。啊，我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您当初创业的起心动念是来自于哪边呢？因为我自己本身是做烘焙业，是，那我想要让大家体验看看这种不一样的感受吧。所以我就跟太太讨论了很久，所以我们决定做一个亲子烘焙 DIY 的，是是是，让大家都来可以感受一下说，自己做 DIY 的好玩的乐趣的特点在什么地方。那我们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那你当初是怎么样的过去经历，那你接触到目前这个产类别呢？因为我本身是在做烘焙业的，是，所以我对烘焙是有满腔的热忱啊，是是，希望把我的这些东西介绍给大家。那因为卖产品在丰原不好做，是，然后与其这样，那我们就做烘焙 DIY， 让客人自己来烘焙。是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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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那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那你们的装潢灵感是来自于哪边呢？因为我太太她对装潢这些小细节很特别注重，是是是，所以她平常就会看一些烘焙的书，然后她一直希望有一种有温馨的感觉，所以我们就请了设计师，一直沟通了很久，对。然后终于把他想要的感觉，他的想要的感觉怎么做出来，就是感觉就是很温馨很舒服，放松。那其实蛮好奇，就是你们的所谓的舒服那放松的感觉，是你们是配色是采怎么样颜色呢？我们主题色现在的主题色是粉色，配金色，所以一进去就是然后白色为基底啊，所以进去感觉就是很舒服，然后不会有压力，是是，然后就是一个很可以在里面放空的专心的做你的产品就好。很棒。好，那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那你在这个创业的过程中遇到什么挫折呢？挫折，因为刚开始的时候我们要把产品呈现出来给客人，是让客人能照着做，那真的是一个很困难的事情。是 是, 是，我自己做我 OK 没问题，对，可是要放给一个没有经验的人做真的是很困难。是是，所以在文字叙述跟影片操作没有任何范本，是没有人教我们，是，所以这块是让我真的是挫折感最重的地方。是是是，这都是要透过自己先试试看，你要照着一个步骤一个步骤先去试，然后客人要看得懂，他要做得出来，才有最后才有办法把产品做出来。是是，这个文字的叙述前前后修改了很多次。那其实想特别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之前有没有客户他是完全是不会，就是完全没有接触到烘焙这个领域的，那是透过什么样的方式去带领他们从零到有呢？我们客人既然基本上都是没有经验的，我们会耐心跟他说，你可以先看影片，是，影片看完之后照着我们的文字去做，然后每一个步骤每一个就像拼图一样，对，你把所有人物称好之后照着拼图的方式一块一步一步一步去做，搅拌机要搅拌多久，是，然后你要先下什么原物料，到什么状态之后你要再加其他东西，步骤一步基本上不会有问题。是，因为我们已经都设定好了。是 是, 是，好，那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在这个创业的过程中，我们遇到什么特别有印象深刻的事情，可以跟我们分享呢？像深刻的，有一个先生他要来求婚，然后他希望我们帮他做一个特别的产品，我们就拿我们现有的产品去做一个半客制化的方式，那个产品就是外面就是像一束捧花一样，可是里面是蛋糕啊，对，好特别哦。然后上面摆满了玫瑰花，把它的戒指放在最中间的地方，然后是打开的，所以晚上灯开掉关掉之后，它旁边还有灯，所以直接拿出去，非常非常的特别。哇，然后后来他对我们回馈也是，他太太也觉得很不可思议。他的老公居然可以做出这种东西，是吧？就是为了老婆，然后去学这个那个手烘焙蛋糕，然后把它做成这个样式，然后跟他求婚。对对对，想必一定是成功的。他非常成功，他太太非常感动。是是是，好，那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那你们企业的核心价值理念是什么呢？以人为本啊，我们的员工同仁是最重要的。因为我们是亲子烘焙 DIY， 所以你对烘焙要有热忱，要有兴趣，是人
你对客户之间的感受度，跟包容，跟观察力，是你最重要的。是，所以想必你们在就是员工培训的部分也是很重视的。对，我们重视这一块。是，好，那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那你们产业的特色是什么样呢？我们是跟一般，其实跟一般的烘焙都一样，可是我们特色是我们愿意用好的原料，是用可以安心的产品，去给客人去操作，是。那不管客人今天做出来产品怎么样，至少我们的原料是好的，他吃起来，他不用知道原料的品名是什么，可是他觉得吃起来就是不一样，是。我觉得这很重要，因为做烘焙是做吃的是一种良心企业，当然，其实顾客其实都吃得出来，对，顾客吃得出来。他不用知道是什么，可是他一直就是好不好吃，因为现在的人太厉害了。好，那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那你们的就是产品的系列大概有分为哪几种呢？我们有蛋糕，然后小蛋糕，然后饼干类的，然后最重要的是有抽钱蛋糕。是，可以跟我们稍微一下抽钱蛋糕是什么样的？那种蛋糕就是那个蛋糕里面放个小机关盒，然后里面可以放，看你要放钱，或者是有印象最深的是。你可以放你的祝福词，放一些纸、照片，通通都可以。然后上面放个插卡，是。当你蛋糕要切之前，把插卡整个抽出来，是。下面的你的现金或者是你的祝福词，通在里面一起整个抽上来。那一瞬间的感受度真的很好。是，哎，刚齐先生有跟我们分享说，就是那个阿妈的祝福，可以稍微跟我们带到那个故事吗？我们有个客人啊。他们想来做抽钱蛋糕，是。然后他拿出来的时候不是钱，是所有的孙子写的祝福词，是，写了好几张，然后还有他们全家的合照啊那些，他希望我们把它放在里面，然后送给他的阿妈。那我们当下看到其实蛮感动的，因为感动的是这个家庭的凝聚力，而且这些孙子愿意为了阿妈去做这些动作，我们看真的好感动，真的，我觉得这个我们其实当下一边做哦，我们一边跟他说，这个家庭真的好棒，是家庭的凝聚力，好喜欢这种感觉哦。然后后来他们回过来说，阿妈看了之后，阿妈说我活了这么多年没看过蛋糕可以做成这个样子，阿妈自己也很感动。是，然后他们有拍那个影片给我们看，阿妈激动的在掉眼泪了。我们当时看着也很开心了，真的，因为可以让他们完成他们的梦想，他们想要的感觉。然后我们可以把它呈现出来。好，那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就是之前有没有什么顾客肯定的例子，让你们觉得说，哎，有支持前进的动力？其实顾客肯定例子很多，然后我们最喜欢看到的就是，当客人什么都不会的时候进来，一点茫然，可是，在操作过程中，他渐渐露出他的自信，他的笑容，然后最后是心满意足的把他的产品。带出去，那一瞬间是我最感动的。是，真的，从不会到会，然后那个满意的微笑，是真满足。他觉得哇，我既然从一个什么都不会做的烘焙的人，然后做出一个这么超乎他想象的产品带出去。好，那想请齐先生跟我们分享说，那你对于公司短中长期的规划是什么呢？我们现在主要还是以 DIY 为主，然后可是 DIY 已经满足不了我们的客人了。所以我们会在二楼设一个专门的烘焙教室，是，然后请外面的老师进来，是，做一些比较进阶高难度的产品，比如说蛋糖蛋糕啊、豆沙蛋糕啊，让喜欢挑战的客人，还有可以更上一层楼的感受。了解，好的，好，那想请齐老板跟我们分享说，那如果有一个年轻人，那他想要从事这个领域，那你有什么建议想要给他们呢？其实这个领域最重要的是对阴影、对烘焙要有。热忱是，然后再来，你要非常非常热爱烘焙，是。再来，因为我们是亲子 DIY， 所以你的包容心跟理解力非常重要，是。你的小孩子，是，你要能安抚这些小孩子，是，然后你要能包容这些小孩子在你店里面到处乱跑，是，这才是最重要的，是。然后再来，文字的叙述也非常重要，所以你只要注重这几点，基本上不会太难了、
了解，好。所以齐先生给年轻人如果想要从事这个领域的话，那第一个就是热忱，再下来是耐心。那因为他们是 DIY 的亲子手作，对对对，所以就是你要有就是稍微会安抚小孩子的一些心情。那当然，因为是烘焙的部分，所以文字的叙述也很重要。你要懂得说，哎，要怎么样的文字叙述可以让客人懂得怎么去制作。这个过程，好的，那我们非常高兴邀请到维乐小时光的齐先生来到我们的人物专访，谢谢齐先生，谢谢。谢谢